我估计各位应该都听过价格歧视这个词儿。我举个例子啊，比如麦当劳的辣腿堡，一个是21块钱，如果你买个可乐和薯条打包在一起是32块钱，一般人到店里面都会点套餐，这样更实惠。还有一些人使用优惠券可以更便宜，我用的最便宜的一次就是花49块钱买了5个汉堡的优惠券，可以分批买，3种汉堡任选5个都可以。一个辣腿堡从单点21块钱到9.9块或者10块钱一个，价格差了那么多，这两个价格相差那么多的汉堡，品质质量一样吗？我感觉应该是一样的。这种价格歧视在我们购买数码产品的时候也经常会遇到，比如苹果的 M1 版本的 MacBook Air， 它的价格是7999，8+256的。我估计有很多人都会原价购买这个商品，从它的官网，从某东。我买这款笔记本的价格是6200多。这个笔记本的购买经历我之前发过视频了。其实还有人用比我还低的价格从官网购买了这款笔记本，那就是享受了教育优惠，而且还送个耳机，他把耳机一卖，这个本的价格低于6000。其实这个本的质量品质是一样的，都有发票，全带官方质保。就在这两天，我新购买了一台电脑，买的是散件，和各位分享一下价格歧视。我买的 CPU 是12700 i7 的处理器，它在京东的价格是2500左右。后来我到淘宝买的散件，一般的价格是2100块钱。我买的主板是 B660 迫击炮，它在京东的价格是1200，带 WiFi 的版本。后来我在淘宝买的这个主板和散 U 的套装花了1979。如果这两个商品在京东购买的话，需要花2750块钱，那个 CPU 是盒装的，带散热器，区别就在这儿。但是这一下子价格就降了700多。下面再说说内存，我买的是海盗船的复仇者，16个 G， 3200兆频率，它在京东的价格是2条790块钱。后来我在拼多多看到同样的东西，2条16G 的价格是550多块钱，这一下子又降了200多。我和大家分享这个倒不是说让大家贪便宜买最便宜的，因为这个东西也是一分钱一分货的。那这货并不指的是单纯的产品本身，还有你在购买这个产品上所花的时间精力。因为购买这个便宜的产品是要去调查，需要去找，需要去分析，而且还有一定的风险的。万一它是假的呢？万一它是翻新的呢？万一它是二手的呢？万一它不给质保或者品质比较次的呢？这样就带来了不好的后果。如果你是一名想省心的用户，那么就多花点钱买个原价的，或者赶上个促销买个稍微便宜点的，这是无可厚非的。但如果你是很在乎价格，那就要多牺牲点时间，多牺牲一些精力去调查，去钻研，去对比，去分析，而且还要承担一定的风险。所以说任何东西都是有成本的，只是每个人的选择不一样。对了，还有一个不同，便宜的和贵的发的快递都不一样。我记得以前买苹果家的东西，他们要不就发 EMS， 要么就发顺丰。从京东买默认也是发京东快递，这些快递都是挺贵的，挺好的。但是我这次买电脑配件从4家购买的，分别是河南、四川、浙江还有广州，这4家不约而同的都用的是中通，有意思吧。我之前还买过一个二手显卡，也是发的中通。难道中通在发数码电子设备这方面还是比较强的？我是周日晚上下的单，付的款，今天是周二，看到进度都快到北京了，计划都是明天到货，我心情还是很好的，毕竟花钱了嘛，花钱使人快乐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次视频全部内容，算是有感而发，希望能给各位一些参考。欢迎关注小白的宝箱，我们下次见。